持自己是希望他们更成熟的，还是希望他们像以前一样的更快同心呢？猜猜，微光在窗外，有一束醒来。练舞吧。哦，我有肌肉记忆。对，就蛮美。OK。When is your birthday? 1月？还是1月的？生日是12月。演唱会要表演20首歌。漂亮。上来以后就射开好。来看一下那个小杰，给你看一下。来，3、2、1，走。对，看上他们，对。这个 OK。我们往上可以是吧？对，它会卡在这儿，往上卡一点，好吧？手在前面，这样会更好看。一走，慢慢的拉，对，感受一下风，哇，这个好美。对，没事，再来。好。星星这样脚美，前面那个脚还可不可以再弯一点？对，好，再绷直，后面的脚再弯一点点，好像芭蕾，好，这样好看，这样美，好，3、2、1，走。
对。自己在那过楼梯，我刚刚上来惊呆了。是坐好看还是往下？做的很多，我这个是新回做，让不上。要打开来，你看我这样子的话，你的手能随着我做什么动作？我来冰一下啊，从后面剪一下。How not to be humble, yeah, yeah, yeah. Not care about anyone but yourself. The way you flex your girl complex, yeah, you should read the Bible. How not to be humble, yeah, yeah, yeah. Like I should be blessed with you, yeah, yeah. The way you flex your girl complex, yeah, you should read the Bible. 是这样的，它有一个蝴蝶，我想拉着你的衣服，先这样，这样子，就是你有一个衣服是这样子。要拉出来是蹦蹦蹦蹦蹦蹦，不是就是胸是一个点是蹦蹦蹦蹦蹦蹦 ，OK， 蹦蹦蹦蹦蹦蹦，对，还有19天，你今天练了几首歌呀？今天只练了 How Not To Be， 然后把它都顺完了，把它都顺完了，很开心。加入了一些小巧思，一些迷你的巧思，还会继续努力的，想把它排得更好，加油！现在你只看得见视频，看不到我。你们那个动作如果这样的话，太小了。第一下有点小。动作就是只有一个人，如果他做这种动作的话，就会觉得你是一竖条，他觉得你这样动作会大。他这种动作，然后他是这样那种摆 pose 的，然后就这样翻。那我们这个手，这种全都看不出来。我们手往旁边放，45度，往45度放。我希望就是说，他们呢一开始，比如说先亮相的时候，人他们已经摆好 pose 了。可以。那我们现场试一下，就接那些动作，就感觉你们先静止了，然后再这样子做更好看。5, 6, 7, 8, 1, 2, 3, 4, 5, 6, 7, 8, 1, 2, 3, 4, 5, 6, 7.要不要含一个含片？现在，今天不能完全特别大声说话了啊，一定不能大声说话了，就不能增加这个嗓子声带的声压这个压力。然后呢，今天回去等它排完了之后，马上去做雾化。好的。对，就是建议那个药嘛，第一天就吃了。滴的那个。对，那个特别有用啊，这几天一定要用上。就那个喝，1天3到5次，已经没有让你看到很可怜的样子。前2天根本就没有起来过。哎呦，但是明天是不是无论如何也得拉一个完整的？对，放上了。
等一下，今天3号我还来不及。咱4号就是看你状态，4号还要不要来这儿？我愿意来。对，那我就直接再约个，因为现在是1到3。怕你身体状态说要休息休息，所以4号。我已经休息好了，我这2天就是前2天就休息。但我唱歌的这个地方好像和我痛的不是在同一个地方。哪里的腔不一样？离开你我安，是不是可以唱的？是可以唱。今天还是别唱了。还是不够齐，我们要迅速变成这个2竖排。变成2竖排，然后这个，这个动作就是2竖排的这个动作。我看了原视频，不是站在中间这样，我们也要参差的，就是每个人把脸露出来的这个。你们这样子，你们俩这样子现在你看拍不到，太矮了。这一边是往后。对，然后我就把你盖住。再来一遍。再次啊。他们这个调整。对的，这个有点裙子，有点太那个。有点太嘻哈了，让它再摩登一点。对，我说过了，没说裙子。对，是吧？跟你这个在那什么 ？OK。太牛了，满意哈，这个也 OK 哈 ，beautiful，OK，辛苦了，辛苦啦，希望明天嗓子能恢复，拜拜，走吧。扭不了了，因为它这个因为钻的原因，它这个长度是固定死的了。那你弄紧一点的，弄紧一点就是这样子，对吧？对，这样会好一点吗？比较好一点，但我的动作都太大了。对，它这个可以动。因为它是可以动的，跳舞的时候，对，要不然它会刮脸。比如说没有妆容，它会给蹭掉。那如果这样子松的话，跳舞跳，但是它这个麦离开我嘴了怎么办？这个收音的指向还是可以的，覆盖的角度。就是这样，它也能唱。有声音没问题。有声音，这样也能有声音。放下脑袋。好，喂，听得到我说话吗 ？Yes。DJ drop beat。等一下，我听过。喂，哇，好响哦。现在还好。不要太用力唱。我觉得我说话和唱歌好像是另外是2个，就疼是疼在里面了，说话唱歌好像还行。很唱吗？来，现场我们从头开始了。3天第一次唱歌。对啊。让想念继续，让爱变透明。前2天完全唱不了。但今天别太用力啊。这个我刚刚跳错了很多，如果要完全完美的话，就是我人工的脑子。不是啊，我觉得就是那个氛围上。动作跳错很多，因为我的脑子都在唱上，就是跳舞就是什么肌肉记忆。我觉得就可以，对，就是顺就好，对，不要急，慢慢来。我学好了，可以下手吗？到什么时间？没呢，3分多呢。别学。来。我来到港口前行，发现了惊喜，找到无限可能的未来。Go。Breaking news， 记者们跟着我，自由呐喊。And it's not about you, it's about me, not about you, 一起在一起，你自己想去的路不在乎多少阻碍。And it's never about you, it's about me, not about you, so lucky for you。我们今天是不是
少了很多。对，先可以完整的走就行。对，我觉得现在我们 spicy honey 没有问题，新鲜没有问题，乖辣没有问题。然后 How not to be 是 How not to be 我们一会儿认真录一下，看一下，问题有没有啥问题？只要你记得住 How not to be 动作不错的。没有 to be 好像还行，只吃吧。然后 How not to 要两手落口，然后后来就是 girls 星空头。星空图也有点问题，星空头和 Girls Night Out 的话练，星空头 Girl 好看，其实还可以。好看还可以，练了很多遍了哈。哦，还来得及练。来得及的呀，还有2天呢，在这儿。然后下台还有1天。我觉得最炫的是开机的时候是最，我的演唱会元素都在这儿了。我的手机是 so cute。3、4，没拍到。是我这辈子喝过最多的水。难度有点集中了。对啊，就一开始上台把我累够呛。两手拨口啊！开场肯定是要炸的，你现在顺序不能跑，绝对不能炸。中间都不要，后面都不要。他们说升完 micro 嗓子就升级。接下来是送给大家的一个礼物。3、2、1，下。就这是你永远的表情，下雨了，你跟我靠近，看不见。辛苦了，你看我们从小的全部都顺了一遍，对不对？还有2天，现在还有一点哑，希望2天之后可以完全康复吧。把所有的舞都背下来，动作还有调度全都背下来，对我来说就已经是小挑战了，大挑战。这次舞台挺嗨的，然后也有很多我们共同的回忆。有一点点小累，因为白天就是忙演唱会的工作，晚上就忙即将要播出的新剧的工作。我自己心里是觉得已经差不多了，但是到时候发挥的怎么样就不知道了，只能尽力而为吧。然后 Dance Break 最好这里它这样按一下，就是一开始先不要切斯坦的镜头，等我们往前走的时候再切他的镜头。这里应该从这里上来，然后这样带着我们是的这个角度走是吧？你这里可以动一点。然后我们那个下一段律动再拉大，然后呢也不用让我在太中间，然后他们也可以猜到。在拉下来3点的时候呢，我就是那种一束追光，然后旁边都是暗的，然后那种末世氛围感，然后我唱完之后呢，在 dance break 衔接的时候，让我慢慢按下去，突然间把那束光就是给下面的伴舞全部给他们。I'm漂亮，为什么 be my honey get it Get it right just before the dawn. If you get it right, I'll be all you dream of. 可以去了吗？ Be all you want, and if you say it, I'll be a thing that make you crazy. 'Cause I'm all you want, boy. What are you waiting for? I know you want some more. Like put it up, sugar sweet. I'll be your pepper tree. Like sip it up like spicy honey. 好了，辛苦大家了。
需要看的啦。超棒的，这个后半细节都是挺好。好的，辛苦了，拜拜。2025艺术星 Blossom 生日音乐狂欢派对，4号站号，你最美丽 ，F 等于加油加油！也是加油！换一世身份姓名，能否再和你相遇？提笔改写结局，为我待续。曾与你生死相遇。这里应该轻轻唱还大声唱啊？轻轻唱。好的。因为你前面那个副歌已经怼出来唱了，所以这个地方收下来唱啊。好。你其实串烧，你啥都不要担心，你只用把每一个进口的口子进好就行了，欣欣。好的。对，往下走啊。换一世身份姓名，能否再和你相遇？提笔改写结局，为我待续。马上就要去进行我的演唱会了，好激动！我是从长春来的，广州、深圳、河北、青岛、长沙、咸宁、河南、上海、佛山、郑州、西安、盐城、浙江、山东济南、福建厦门、江苏苏州、新疆阿勒泰。喜欢星星5年了吧？喜欢5年了，喜欢你的第5年，6年，1179天，3300多天了。这是我第一次来见你。抢到票那一刻，我不敢相信，是我朋友帮我抢到的，我找了5个人抢的。全天下最幸福的，可能就是那一刻的我。在寝室哭了1下午。我已经几天没有睡过好觉了。像见老朋友，但是又很激动。第一次见面也非常的有意义，超级激动，手一直在抖，特别的激动。本来我爸不让我来，但是我跟我爸说了很久，然后他就同意了，就是他看我喜欢了这么多年。人山人海都在爱你，人山人海都在爱你，人山人海都在爱你，人山人海都在爱你。加油！加油！加油！确认一下自己的声音在耳返里，看看腰包要不要调大一格。红外线够不够？别跑去。加油加油！大家好，我
那边有地方卡住吗？看一下那边有没有东西掉下来卡住这样。大家好，我是独来成员舒心。我是演员舒心。大家好，我是。希望你以后的人生能够像今天演唱会的主题花朵一样，永远的灿烂热烈。过了30岁以后的你，依然坚定，然后依然自信，给我们带来更多的好的作品。希望他可以永远做我们的小太阳，照耀我们的同时，也不要忘了温暖自己。我希望还可以继续开一场更大的演唱会，这也是其他我们小石榴的心愿。祝你以后的路越来越好，然后天天开心，健健康康的。像你说的，捂住耳朵往前冲，就是捂起耳朵往前冲，不要去被这个世俗的东西所影响到。我们永远在你身边，就算全世界都不偏袒虞书欣，小石榴也是最爱虞书欣的。勇敢的做自己，以后的路还很长，我们一直在陪你。我们小石榴一直在，希望你天天开心，平安喜乐。那你就大胆去做吧。以后的路也会一直陪你走下去的，永远幸福，永远爱你。他平安健康，开开心心就行，他背后永远有我们。12年，很多人都是觉得我不累，其实我很累。如果有累的时候，停一停也没关系。一天是一天坚持的，你就跳好一点。好好吃饭，好好休息，然后照顾好自己。希望他身体健康，然后可以一直开开心心，永远做最可爱的鱼头星星。不要在乎别人的眼光，捂起耳朵向前冲，我们永远在你身后，加油！希望你天天开心，越来越好，我会永远支持你的。第一点就是要开心，其他的没有什么关系，我们都会永远支持你。只要你开心，我们就很开心。之后也会一直爱你，一直喜欢你，你永远做自己，加油！我特别喜欢他那一股拼命向上的那股劲，他总能给我带来很积极的能量。当我不开心的时候，看见星星之后，我就特别开心。不管大家对他的评价好与坏，他都是勇敢的做自己，像一个小太阳一样。看到他就感觉我浑身都是劲儿。他很有拼搏，很有坚持的接着鼓励我在我的生活中更积极的做自己。在低谷的时候，就是看到他的时候，会觉得内心充满能量，时时刻刻感染着我，也让我成为更好的人。这么多年来，一直能够支撑我、陪伴我走过低谷期，非常感谢，就是你的乐观，然后你对生活的很积极的态度，然后打动了我。很多的话想跟你们说，但是看着你们就是那么的，我就有一点不知道该怎么说了。从小到大呢，我不是一个在哪一方面特别有天赋的人，我知道是你们一路承载着我的梦想，陪伴我一起，让我一步一步走到今天这样的大舞台。你们对我来说已经不像是粉丝这么简单了，已经变成了我的亲人还有朋友。谢谢你们这么多年都这么爱我，还有相信我，支持我。很多时候工作完了回家，我都觉得不知道怎么样才能回馈你们这份爱。所以呢，我希望我的每一个作品都能带给你们力量。故事的结局谁在猜？回望在窗外，总是醒来。下次再见。
been sitting thinking about you and dying, wondering why we're not getting along. So frustrated cause what we had was a happy home. I don't know what the situation is, but I can tell in the way we kiss. We don't talk no more, it feels better when I'm alone. Sometimes I feel like there's no getting through to you.